大家好，我是野人，台南大学第二届小草音乐节这次活动时间是在5月2号星期四的下午4点到晚上10点。那除了我以外，还会有很多呢精彩的表演团体，也希望可以看到大家一起来参与喽。还是那么的甜，就算有眼泪，我不会后悔。欢迎光临野人的洞穴，抱歉家徒四壁没关系。